个话题。那其他的那个十一堂，我们就比较针对自然疗法对健康这一个问题，跟做如何的那个建议哦。那原则上，我这一堂课应该是听演讲嘛哈，那怎么会跟静坐有关系呢？那你看我的经历哈，我师范大学毕业五年，然后现在也在家教书三年，所以我教书生涯大概八九年了。在学医、学士后医又五年，现在行医大概九年到十年，所以最多也快十五年。啊，矿工大学法政系三年，所以现在学法律大概三四年。那你问我说我的专长，那个最厉害专长是什么？各位，你看看我下面，我静坐了二十年的经验，所以我跟前面比起来，你说我最有自信的是吗？我可以跟各位讲，不是医学啊，静坐，静坐能够静坐不靠吃药能够健康，我觉得那才是高手哈。所以我已经有点快进入高手那个阶段了哈。难道各位不认为这样是最好的吗？难道你要吃药才会健康才是高手？认为不吃药能够健康的才是高手，请举手一下，对吗？各位都认同吗？哈，但是静坐真的能够健康吗？它有什么技巧？我们在我们课堂上跟各位分析和建议哈。那原则上这堂课，我个人是战战兢兢的哈，因为您刚刚讲的，我们有很多学科学的，又有很多老师，甚至有瑜伽老师在里面，又有修行者，又有很多前辈，比我们的那个前辈都学我都学不到多少年了，我竟然要教他静坐，所以我的心态啊，就是，我把自己当成是一个很认真的研究生了。然后我读了很多论文报告，然后我只是把我的心得来跟各位分享哈，所以这样就比较没有负担哈。反正我只是报告而已啊，可能对，可能错啊。那如果还有遇到更好的话，那我还可以再进步啊哈。啊，所以是可以公开可以讨论的哈，不会像我们政府说美牛是不能公开的哈。所有的议题都是应该是可以公开的。好，啊，既然谈到美牛，我个人认为我是反对的了哈。我觉得政府应该照顾所有人啊。既然开放了，就会有人要会吃嘛，不然那些东西跑到哪里去？那我佩服那个郭台铭说大胆牛肉面啊，问题是他都不去吃大胆牛肉面啊，他有钱人他不去吃大胆牛肉面，问题是。贫穷人占大多数啊，这些人他最好是要去吃大的牛肉面啊，那怎么办？你不能有钱人就叫人家去吃大的牛肉面啊，政府就是要做这件事情，所以我原则上我是站在弱势的态度，觉得不应该的哈。那我们这一堂课，主要用科学人对静坐的看法哈，我们不迷信啊，不加入宗教色彩，哦，不怪力乱神，我们在社大。有基督徒来上课啊，我总不能跟他说我这是佛教徒的课啊，有本事的连基督徒也要把他让他佩服我们才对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不用很专门的宗教语言来表达我想要表达的理念哈。那另外一个，我们不能脱离那个现实感啊。第一个就是骨架你不端正好，你想要祈求健康，就像你不认真读书，你就去拜佛说让你考第一名。啊，不太可能啊。第二个，事情自己没有解决，然后一直想寄望未来，这也是脱离现实感啊。那我们要上的课程大概分为十二堂。那刚讲说第十堂是我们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主题哈，死生的面对哈。在社大，这堂课是开放给。所有人就是有兴趣的任何社区的人都可以来听啊，因为我觉得它是一个很好的题材，任何人都必须经历和面对哈。啊，凡事预则立嘛，不预则坏，不不
折换嘛，那你知道他最后是怎么样，那你就会珍惜你的人生啊，然后好好的为他规划。所以它的内容有，可以长生不死吗？死亡的过程是怎么样？善终容易吗？遇到危难的时候，医生急救的处置是怎么样？怎么样走的才健康？怎么样走的才自在？怎么样去看待死亡这件事情？怎么样心里能够安稳？那我们会放在第十一堂，我认为第十堂是一个引子，让大家先认清楚我们每个人必须面对的一件事情。然后第十一堂、十二堂，在我看来就是解药，知道这件事情，那我们要怎么样的人生观，我把它放在第十一周。我引用那个《易经》细算孔子的圣德和大义，那他对圣德和道义有他的定义，我是佩服我们孔老夫子，各位你可能会觉得大业就是伟大的事业，圣德就是美好的品德，但是事实上不是，他有他的定义，就像我们学佛，佛的定义是什么？抉择，他有一个他的定义。所以我在第十一周会介绍一些生命观、人生观，希望各位能够有永生生生不息的概念，然后用光明希望来看人生。那第十二周就是你知道死亡了，你知道该有的人生观，那要实践啊。所以第十二周就要强调实践的重要，生活要有个方向，然后各位应该要自立自强，如果有能力在得法益助人，那后面三堂我们讲生死和人生观的部分，那我们活着的时间比死亡的时间还长很多嘛，所以前面有更多的时间在讲我们活着的时候应该注意的问题，就是健康的问题，活着就应该要健康嘛，认同的请鼓掌一下，活着不健康，那就是好像活在地狱里面，是不是有掐到吗？怎么办？没电了吗？可能时间到了，时间到了，不是，可能是没电吧。没电了。疼痛，那走路要注意哪些要领，你才比较不会受伤。